蒼天慷慨的一陣流金，給傷痛引導超脫往來生，又再等分岔的走馬路繁寒人生，大概超出命運。多少的往事縱及抱憾驗證，將灑脱在心內幽禁，留在這悸動月台共振。輪迴塵間的人揮之不能，徘徊來生的往生，還未斷的根，求誰來悲憫，仍頑固埋首往